上车机会好紧张啊。Your food has arrived.就是不爱吃面包的人，因为它不会很多片，这样我就不会吃不完。看到那个蛋味好浓，进房间吃的，感觉是物油，我没事讲错，感觉好腻哦。可是我也放很多包菜，希望它不会那么的恶心。嗯，这个包菜好苦哦，好包菜。其实我每次有实习那个轻断食，12点或是1点我才会开始吃第一餐。可是放假的时候我就会随便吃，想吃就吃，因为如果跟着那个时间的话，外面是会有人的，他们是11点、12点这样子才会出动，所以我就在这个时间先吃。然后可能2点这样3点再吃，然后再看要不要吃晚餐。这是我送给我的老公的爸爸的茶叶，就淘宝买了一个，什么茶都有的，我觉得很好喝啊。因为我老公爸爸是比较喜欢喝茶的人，然后里面就很多这种小小包的，有没有送礼也是可以，还蛮大气的，它里面还有那种茶壶，它的茶叶也很大片。这个是我放半包而已，就这么多的茶叶，是铁观音啊，好舒服啊。我觉得我是有一点老人体质在身上的，每次喝那种茶叶就觉得好舒服。一起吃的时候感觉还蛮舒服的，很融合呢。我感觉我真的要吃的药的，我真的不喜欢吃药，就想靠自己身体好。本来是明天计划，因为以前他就有答应我要买那个金的吊坠给我，结果他突然间就说他不想出去了，他就说他太累了，因为他放假只有1天，可能就变成下个礼拜。我下个礼拜好想拿假，可是我不知道我同事会肯吗，因为如果我拿假就要有人顶我的工作，很烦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不喜欢做这个工作的原因。好神奇啊，而且没有拿那个蛋味，变得很清爽。它也是一个剪片日，昨天不是昨天，对，就是昨天，我又订了拼多多。我发现拼多多的鲫鱼好便宜，就是来新加坡只要11元一公斤，好便宜呀、啊！拜托，第一公斤是11块人民币，过后续重第二公斤变3块半，好便宜哟、哦！我以后不要淘宝了，淘宝的鲫鱼好贵，我就用拼多多，我就买到我没有，我的支付宝没有钱，现在还有剩一点东西没有买到，现在要找人家帮我打。找到了，我这好久没有打了，因为我现在的钱是平时我有在一个小红书，就人家跟我合作拿的那个算薪水吗？所以我就每次用那个里面的钱来买东西，我竟然买到要断了。我每次会刷 Facebook 看到人家会出租屋子一室一厅，非常感兴趣，但是每次一问价钱就会让我看这种，它就是有 studio 啊，就是煮东西不能煮太臭的，不然你会闯在这一个大车特车。可是要小心，还蛮多骗子的。新加坡的房租真的很贵，而且是不要再拿以前，就是因为我是算刚新进来的嘛，很多人就会听到我的房租的时候就会大惊讶。我认识的人都是大概2、3年前、4年前进来的，所以他们根本就不知道我们的痛，他们就会说好贵啊，你的房租。新加坡房租是很可怕的，一直在起。起不停。
背着我的重重的书包要去上班喽。最近这个大楼都在装修，换洗水瓶，要上厕所。星期二要拿假，就是回去 GB happy happy 啦。所以就不得已要把工作做完，还能请假一天。好疲累，没有东西呢。早上，接下来去买早餐。先喝个水，好懒惰哦，洗水瓶。现在要去吃，不知道吃什么。买了这个韩式牛肉炒粉，有一个黑咖啡。终于吃到甜点，终于录影了。最后我去 Seven Eleven 买了两样东西，因为晚上很想要去暗子烧鸭，所以我现在就不吃饭了，先吃个面。他喝的什么酒？每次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 ，Seven Eleven 是最棒的。用过其实。四块买哈。不错呢。而且这个是今天过期，所以它有减价25%。而且真的有减吗？我每次还钱就觉得超级贵。我买的这全部是。5.5块，然后这个咖啡我等下要放一点热水。今天来姨妈也不要喝那么多冷的，就不能喝冷的啦，要加一点热水。今天一定要来一点咖啡，不然的话会做不完我的工作，要提升一下。可是我又不能喝太多，就一点点对我来说已经是很猛的那种。它蛮好吃的，就是油了一点，它是胡椒的味道。我现在需要吃什么部位？有老公一个，我一个，加六皮的，好六啊！忍不住想要舞蹈死了。自己煮饭的，哇，太漂亮了吧！真的疯了，要死了！剩下的明天吃。早上好。今天呢是我们跟在家的时间，记录一下我们快乐的难得在一起2小时的时间啊。我真的是哎呀又不舒服，但是坚持不要去买药吃，我的头顶真的很蓬松。对，用这个夹把它这样子把它夹着，好热哦。其实我里面是穿一个背心，但是有点暴露，所以我就穿了一个长袖。等一下要去做早餐，食材很多，还不知道做什么呢。夫妻在家到底可以干嘛？
耶你。现在是你的这一个。什么感觉？太感动了，这个画面。好久没有人帮我取暖了，每天都在这里洗。现在物流要喝这个水。好心的我还是自己的。我感觉这个水煮喉咙没了。好的好的，好吃。为什么好吃？啊，这就好吃还有那么多。我酱是不是有点少？出来了。化妆，今天我们要去散步玩，要去吃猪蹄。掉了一个头发，红白套，用他朋友送的剪，加个喷雾。多点那边，好朋友。现在在等巴士，还有五分钟到。进去拍照哎、欸，进去拍照，我想骑在一个马上面。然后你什么感觉？很科技。我发现了这个图纸。对呀、啊。好小。好日本，好小。好小。这个帅。这个帅。上一个。现在有这个是两个也是。想要一张他，好不容易有去补。来是你的。阿三米。阿三米。也美，好美啊！好帅的很啊，也是有一样的。这个计时的。Good day. Your food has arrived. Thank you. 好爽！吃了一个精致。我后悔。你来。好好吃哎，蔡依林。小心小心。哇，蘸那个。来一个。对啊，我也有。你阿伯卡多？我没有。我配耶。也配。这个叶子，嗯，就是那个油融合在一起。这是我一家加鸡，什么都要鸡做。他们讲阿伯潘都加酱油就是烧焖的味道，可是我不信，我的是有饭蛋的，可是这个碗有点小，最后我怎么捞呢？我真的闪电了耶！哇，日式真的是每次都会想念，而且汤匙是不大的，真的可以小一点，可以麻烦他加一碗汤给我。太多，更香，就是烧焖的麻辣鱼。他竟然还有二楼啊！哇！这是三次机会了，紧张啊！玩了这么多次，现在开始紧张，改的那个老板娘。动那只鸟的卡掌。现在来喝这个，以后就是加热水，又是那个娃娃，又讲到花了两块，什么都没有。哦，如果你要来喝礼包，可以做很多些，做很多一点优惠。他生日的时候他会送你一杯啊，因为你做很多的时候他就是买一送。我就尽量能用就用，我就点一碗免费的杯子。啊，在上面吗？咦，到了，再看一下。我说这个，没有办法，你要偷我的冰，不批马气哦。那有冰哪里买？我不知道。有没有扣一个十块板？觉得很烦。哇，厉害呀！可以拿冰机。可以的吗？取对了，取对了，没有偷你的冰。给你笨蛋，没有护照，好丑，好丑，好丑。
多 up 好了，再玩新的这个机器多 up， 现在它可以 upgrade 去什么 ？Simply Go， 才能用。六月。拿了免费的，拿了。耶，又加餐了。明明只是要吃免费的，结果看到这个很便宜，只要5块钱哎，超便宜。大的，全部大的。在 FB 店就今天用，它是3层一包。